这四种声音，这是佛的声音啊，佛的声音，佛的音啊，佛的音声，说法尔音声就是佛的音声，所以这音声各个不各个，各个个别的了，是有主啊，是无主啊，不是无主的，那有主的呢，也不是有主的，那这声音哪来的？原声，自然而言原生出来声音，不是无主的，但是原生的嘛，原生不是真实的，那也不是有主的。说这个声音有主不可以，它没有主的，说无主也不可以啊，它有声音呢，在这个声音无主无作，佛子持住声音无主无作，不言说这个声音呢，没有谁主宰的，也没有谁说的，谁造作的，那他哪来的？从诸众生众善业力之所出生，从众生的善业力自然出生的声音，说我们现在现在的昨天呢，印度尼西亚的一个火山爆发，那这火山爆发的时候，这也是原生的，它先有现象，先有现象，现象呢，先冒烟呢，冒烟后来渐渐的小流啊，水里往外流那个热浆啊，那浆都是热的，流出来像火一样的。这个我没遇到，没有看见，只是在电视上看到的啊。但是地震我是遇到的，也是看到的，也是受到的，受到的。咱们这地震是无形无相的，西藏所有发生的地震头三天或者头七天，它一种声音，什么声音呢？无形无相的，就风的声音。先是空中的飞鸟飞禽没有了，完了是地上的牛啊、羊啊、马呀，它不难了，叫啊、跳啊、动啊，不难，发出这种声音来。完了，你听就像那个打雷的声音似的，呜、它一会儿不断，一会儿又来了，一会儿又断了。等地震一发生过后了，这些声音没有了，是地震前的声音。还有呢，无声的地震，你根本不知道的，什么也不知道。我地形一晃了，像我们一个罗邦从印度往西藏走的时候，那晚上嘛，看着有水草的地方，西藏晚上都是在打野的了，没有房子住了。那时候你到西藏去，以前去西藏的人都是路上走哪哪住了，打住了。你雇的牛，牛要吃草，马也要吃草。看到这儿的水草好啊，就在这住下了。大多数时候两三点钟就得住下。我说把马呀牛放去吃草。那走路呢，早晨三四点钟就开始走路。走到下午两点钟就停下来了。人要啊做饮食草食。他们住这个地方很好的呀，靠着海边进水。靠着山边上，看第二天早晨一睁开眼睛啊，变了，跑到山顶上来了，
昨天住的明明似的，靠着水边山底下，人跑到山顶上了。睡觉当中一点声音没有，什么也不知道。到山一看，那个驮的马呀牛啊，哎呀，到处各个山上，这个山有几匹马，那山有几匹牛。地形变化没有生息的，但是也没有受到伤害，伤害。类似这种的，你说这些阴声，刚才我说那阴声，谁做的呀？没有谁做的，有主没有啊？但是他怎么发出声音？就是火山爆发和地震，那海啸，一般的说的海啸是有声音的，但是现在去年印度尼西亚发生海啸，一点声音没有，人还在那看呢，还观景呢，那你站在脚底下塌下去了。说大自然呢，这就叫原生的。这大自然现象，在咱们人世间是很多很多不可思议的。这叫什么呀？这咱不知道，不明了，那就加个不可思议，说议论议论不出来，想不到。阴生是无生无作的，但是有从众生善业里生的，那也有从业里众生的恶业生的，有善有恶两方面的。但是这些个阴生无作无主，单成众生的善业里所生的，就是给你警告，是吧？灾害来了，你要知道，就这样。这个是指着佛生啊。佛子如来的音声亦复如是，如来音声无主，佛的音声该以佛为主，无主无作，无有分别，也不必分辨呢，根本不可以分别。音声是入是出，不是入也不是出，是什么呢？是如来功德力。特别是火灾坏的时候，这个音声是如来力，也就是众生善业力。形容如来的音声啊，已复入世，无主无作，没个主宰，没个作者，没有分别，没有入出，这是什么？如来功德力，除于四宗广大音声。这四宗音声啊，下回再说吧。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享世纪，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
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四处园区，新北有一处园区，于云嘉南地区有十处，高平地区六处，金门设有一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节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天南地北茶与业，茶艺体验，茶席邀请，诚挚邀请您一同参与星期三的午后时光，在书坊沏一壶茶，由茶人方坚爱茶艺老师带领，共享茶的静谧体验。时间6月14日星期三下午2点到4点，报名方式请填写 Google 表单或电话洽询。地点：佛教慈悲置业东山吉祥书坊，宜兰县东山乡东山路二段478号，电话0395802286，0395802286，0395404455，0395404455。克毒孔雀除诸难，平息灾祸得安稳，诸病消除离横死，日夜吉祥增福寿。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特举办恭送孔雀明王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6月20日星期二，时间上午9点开始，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联络电话0398993199，0398993199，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福恩。牧羊报。在边境的一个寨子里，有一个专门负责放羊的羊倌老张。他原本是城里的一位小主管，因为犯了错才被下放到了这个偏僻的寨子里。寨子里的人见他年纪大了，便给他安排了个放羊的轻快活。老张，你得了个什么宝贝啊？怎么走得这么急啊？刚才在山上遇到了个年轻人，从他那里换了一只小猫，正好家里有老鼠，我把他带回去抓老鼠。哎呀，这个小家伙应该刚生出来没多久，能养活吗？怎么养不活，只要多喂点羊奶，再让阿佳帮忙照顾一下，几个月时间他就长大了。阿佳是老张的牧羊犬，不过年纪有些大了。这个阿佳心肠极好，前段时间寨子里有位老猎人的猫产子后没几天便死掉了，当时就是阿佳扮演猫妈妈的角色，将那几只小猫养大。没错，你的阿佳可是最优秀的奶妈，不但能养小狗还能养小猫的。不管是小狗还是小猫，他们哺养的过程大同小异，有阿佳的照顾，这个小家伙很快就会长大了。说着，老张带着他回到了自己的屋子。老张一进屋子，牧羊犬阿佳便摇着尾巴凑了过来。
老张伸手摸了摸阿佳的脑袋。阿佳，你看我又给你带来新的同伴了，这段时间又得麻烦你了，这个小家伙还得由你来抚养长大。谁知道阿佳的鼻尖刚快触碰到小花猫时，便突然惊慌地后退了几步，他双目圆睁，尾巴竖直，呜呜地冲着小花猫发出低沉粗哑的吠叫，一副如临大敌的样子。阿佳，你干嘛呢？别闹了，趴下。阿佳今天这是怎么了？莫非是这个小家伙有问题？难道说他并不是一只小猫仔？我还是把老猎人阿桑请来，让他辨认一下好了。阿桑是寨子里年纪最大的猎人，他大半辈子都在和野兽打交道，熟悉各种飞禽走兽，可以称得上是一位动物专家了。这哪里是猫呀，这分明是一只小花豹啊。阿桑，你不会认错了吧？那个人竟然用一只小花豹换我几条红薯。这还能认错吗？你看他的个头比猫仔大，尾巴比猫仔长，耳廓圆而硬，眼距也比猫仔要宽一些。没错，他真的是一只小花豹。老张，你这次真是赚到了。你若是将它卖给动物园，那可是能赚不少钱呐。它太小了，怎么能去动物园呢？我看还是先将它养大一些吧。这样也好，如果是一头大豹子，那动物园开的价格会更高。以前家里的小猫小狗都是阿佳照顾大的，可是这只小花豹让阿佳很焦躁，我怕他不肯帮忙照顾这个小家伙。这好办，狗都是通过气味来辨认敌友的，只要你把阿佳的尿液涂在这只小花豹身上，阿佳嗅到熟悉的味道就不会焦躁了。有道理，我就照这样处理。老猎人阿桑的方法果然有效，当阿佳熟悉了小花豹身上的气味后，便不再狂吠乱嚎了。他像过去接纳其他小动物一样接纳了小花豹，担当起了母亲的角色。转眼间三个月过去了。这只小豹子已经到了学本领的年纪了，通常野生小花豹三个月大时就会有母豹带着走出巢穴，熟悉四周的环境，在母豹狩猎捕食时会躲在草丛里观摩，平时会与兄弟姐妹们嬉闹打斗，学习扑咬技巧。我才感觉到奇怪，最近他越来越调皮了，每次我带着阿佳外出放羊，他总是急得在院子里跑来跑去。他是想跟着你们出去啊。老张，你不能再将他独自留在家里了，我看你还是趁早将他卖掉吧。他还小啊，再养一段时间吧，大不了我放羊的时候带着他。就这样，这只小豹子被老张带着一起到山上放羊。结果当他看到牧羊犬阿佳管理羊群时，竟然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他会目不转睛地看着阿佳开启羊圈，带羊上山，撵羊归群，就好像一个很用功的学生在专心听老师讲课。几天后，他竟然也开始学着牧羊了。小豹子用头打开栅栏门，羊开始从羊圈里争先恐后地往外跑，小豹子左扑右跳地控制着羊群。天哪，这个家伙竟然学会放羊了，他的本领是你教的吧？你这是想让他来替代你吗？或许阿佳已经感觉自己的生命快要走到尽头了，于是便将牧羊的技巧传授给了小花豹。就在小花豹可以独自放牧的一周后，年迈的阿佳走到了生命的终点。从那以后，牧羊的工作就交给了小花豹。老张，你的羊群最近又壮大了不少啊。当然啦，自从小花豹帮我牧羊后，那些猛兽都不敢袭击羊群了，
羊的数量当然会越来越多。是啊，你家的那只豹子已经长大了，一豹二山猪三老虎，豹子在山林里的攻击力可是数一数二的，有它看着羊群，那些野狼什么的哪里敢靠近啊。而且有小花豹守护着羊群，我还敢带他们去山谷那边，那里的草又鲜又嫩，每次羊群都能美美的饱餐一顿。山谷的那一边，那条路可难走呢，而且经常有野兽出没。老张，你带羊群去那里太危险了。这里的草已经不够羊群吃了，只有去那里他们才能吃饱，一路上只要有小花豹保护，就不会有危险的。景山谷有一段长约500米的小路，弯弯曲曲绕山而行，这段路既崎岖又陡峭，不过对于山羊来说这路并不难走。然而今天这条路刚走一半，最前面的那头公山羊便停了下来，一个劲地叫着不愿前进。怎么回事？怎么不走了呢？天哪，好大的一条蟒蛇啊！面对这条巨大的蟒蛇，羊群乱得像锅粥。山道狭窄，这样下去肯定会有一些羊被撞下悬崖摔死的。糟糕，在这种情况下，羊群自身骚动带来的损失可要远远大于野兽袭击，我得赶快想办法稳住才行。这时候一只羊被挤到悬崖边，它一脚踏空，吓得咩咩乱叫，众羊也惊慌地一起叫着。不好，整个羊群完全失控了。就在这时候，小花豹闪电般的一下子窜到了最前面，他朝着那条蟒蛇大吼一声：赶快让开路，否则别怪我不客气。怎么，你也要吃这些羊？我说小豹子，这里的羊那么多，你补你的，我吃我的，我俩互不相犯，你认为如何？只要有我在，这些羊你一只也别想伤害。我没听错吧？难道你在保护这群羊？没错，我就是在保护他们。这真是天大的笑话，我只听说豹子吃羊，保护羊那是狗做的事情，你究竟是豹子还是狗啊？我现在就让你看看我究竟是什么。说完，小花豹一纵身朝蟒蛇扑去，对蟒蛇发起攻击，一下子的功夫就将蟒蛇给赶跑了，顺利保住了羊群。怎么样，他厉害吧？现在他就是一头牧羊豹，我看以后羊群就由他看管好了。真是没有想到，一只豹子竟然能乖乖的牧羊。可不是嘛，牧羊豹，这真是不可思议。老张，我看你的这只牧羊豹能够上新闻了。祖祖辈辈的羊倌都是靠狗帮忙放牧羊群的，从没听说过有什么牧羊豹。我这大半辈子同野兽打交道，每种动物都有自己秉性，豹子就是豹子，喜欢吃羊，一万年以后也是改不了的。你的那只花豹也许短时间里能替你照看好羊，可我敢跟你打赌，时间不长的，最终它会让你倒霉的。老张，听我的话，趁早把它卖给动物园吧。不行，它是我从小养大的，我可不能把它送到动物园。随着一天天的过去，老张感觉他产生了一些变化，小花豹经常会对着远处的山林发呆。小花豹，你发现什么了吗？老张，最近山谷那里好像出现了一头豹子，你不要再到那里放羊了，会有危险的。难道小花豹感觉到了同类的气息？哎呀，看来他真的把山里的豹子给招来了。果然没过多久，一只母豹从山林里窜了出来，他看到羊群后显得欣喜万分，小花豹窜了过去挡在了他面前。哎呀，不好，真的遇到豹子了。
小花豹应该能对付得了这只母豹吧。然而小花豹看那母豹的眼神，由一开始的凶狠很快变得温柔了起来，他竟然抽着鼻子朝小母豹嗅着。哎呀，现在正是豹子的发情期，看来小花豹看上那只母豹了。这样也好，它终究是只豹子，是该和同类回归山林里。老张刚想到这里，那只母豹突然对着小花豹吼叫了一声，然后眼露凶光朝羊群看去。小花豹一愣，也朝羊群看来。哎呀，不好，小花豹不会是中了美人计要来攻击羊群吧。母豹突然又朝羊群冲来，小花豹一愣，然后挺身再一次挡住母豹。母豹一脸疑惑地看着小花豹，那只母豹每一次进攻都被小花豹挡住，这让老张有了充足的时间赶着羊群离开了山谷。这一次羊群里的羊虽然还是一只未少，但小花豹却没有回来了。小花豹，谢谢你保护了羊群，也祝福你未来的生活能够幸福美满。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生命苦的乐，若是佛法的道。
山。